为什么最近一直在咳嗽，却不是感冒，也不是确诊？小安最近有个烦恼，他老是咳个不停。他的喉咙不痛，也没有发烧，但只要一晚起来，或者一早醒来，那声音就出现了。丽丽妈妈带他去看了康华医生。康华医生仔细检查了小安的喉咙，听了听他的肺部，我们来做一些检查，看看是怎么回事。医生温和地说，结果出来了，小安，你不是得了感冒，也不是感染了新冠病毒哦。小安松了一口气，但还是很疑惑，那我的咳嗽是从哪里来的呢？我还能去公园玩吗？康华医生点点头，推了推眼镜，准备开始解释这个非传染性的咳嗽。小安，我们的身体里有警卫，它们叫做免疫系统。有时候，警卫会对一些无害的小东西反应过度，这就是过敏。像是春天飞舞的花粉，对有些人来说就是很强的警报。医生拿出一个小小的模型，你认识这些小小的尘螨吗？它们很爱住在我们温暖的被子和地毯里。还有，如果你家里有小猫小狗，它们的毛发或皮屑也会让警卫紧张。当这些东西进入我们的鼻子和气管时，身体就会赶快用咳嗽的方式把它们扫出去。所以，你的咳嗽是在保护你呢。医生接着说，另一个常见的原因是空气污染。当天空灰蒙蒙的时候，空气里有很多看不见的小颗粒，它们会刺激我们的气管。丽丽妈妈问，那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总不能一直咳下去吧？康华医生说，当然可以改善。对抗过敏，我们需要让环境变干净。我们可以经常换洗床单和被套，用吸尘器清理地毯。在花粉多的时候，回到家要洗脸洗手。如果空气不好，戴上口罩，开启空气清净机。康华医生最后提醒，多喝温水，保持喉咙湿润，也能让不舒服的感觉跑掉一些。只要我们当个环境侦探，找出让你咳嗽的原因，小安很快就能和那些不请自来的咳嗽说再见了。